哟，老板，海鲜这么贵，天天这么吃不破产吗？嘿嘿，哪有海鲜都是自家遗传捕捞的，一个菜才花几块钱哦。真的假的？来，给我来2万块钱的。哎，行，那我先不吃了，在咱家一张就用不了，还得给你找零呢。来，特别实惠的生鲜套餐，3包疙瘩带黄没有冰衣的扇贝肉，每包是200克；3包脆口鱿鱼脖，每包是400克；大个的称王肉来上2包哈，每包是250克半斤装；再来上2包脆口章鱼须，每包也是250克半斤装；无沙无壳的花甲肉来上2包哈，每包也是250克半斤装。今天下单的哥姐，我再给你送2个奥爆啊！这9914包海鲜我给你包邮到家，咱哥姐买不买没关系，点个爱心支持一下，感谢了。